看上面，别乱动，看那儿，从左边走。是二狗子的声音。啊！铁蛋儿，王胜，师傅，你也太神了！总共听到3声惨叫，这么说起码3个人中了师傅的招。是2个。啊？大的是个幌子，其内木刺一拨就倒，就算真的踩入，也会将竹刺踩倒在一旁。真正的杀招是这2个小的，他算准了你们发现大坑后会掉以轻心，后又急于追人，就只能丢下伤者。而万万没想到，伤者在包扎好自己追你们的时候，又踩中了第3个陷阱。你们呀，真是太小瞧王胜这个人了。家主，我们在这里又中了那蛮子的陷阱。这蛮子实在坏得很，我们又有兄弟在这里，哎，停！家主，那个陷阱碰不得呀！陷阱解除了，虚则为实，实则为虚。来瞧，这个陷阱不论走哪边，左中右，只要踩到暗线，都会触发陷阱。可将这条仔细看谁都能看到的明线扯掉，陷阱便会自动解除。王胜是在戏弄你们啊！唉，只看这一个陷阱的话，不足以看出他的心思。但和刚刚那个2大1小的陷坑互相联动的话，事情就不太一样了。王胜算准有一个人会踩到他的第1个陷阱，你们会碰到他第2个陷阱，但是他知道你们会慎之又慎。这时修儿怎么也没想到还有第2个小坑，便发出惨叫。听到惨叫的你们开始慌乱，来不及发现暗线，于是你们就中招了。师傅，这下我懂了，3声惨叫，2个人对应2个陷阱，东边发动则西边遭殃，此乃东成西就。师傅，你好厉害哦！不对，2次惨叫时间间隔太短，他们推进太快。我问你，元魂斗气能用来追踪吗？不能，但是有的妖兽可以凭气味追踪。走，找水。水？只要下了水，所有气味都会被断掉。现在教你第4招，隔岸观火，和第5招回头是岸。少爷，你看，那儿好像有字儿。我上去看看。慢着，小心有诈。离光线这么差，不要贸然前行，拿火折子，把这片树叶都点着。我看你王胜还能耍什么花样！哼！